各位，大家好，今天是中华民国104年的6月7号，礼拜天哈。那昨天是6月6号，礼拜六了哈，是庆祝警察节活动，刚好是666大顺的隔天了哈，也是假日。那最近我是收一个上平的歌哈，伫这个高雄市左营区的启明堂。啊，会头前来录这首歌，啊，伊个这过这边就是观世音嘛吼，有迄个龙虎塔吼，我来唱这条《大花问天意》吼。那佛弥陀来，阿弥陀来，哈哈，无奈心情空虚味，空。无奈的心情，空等待稀微。月光星星，台霜开，像在梦的滋味。红艳的玫瑰花蕊，我爱。今夜饮苦醉，花谢米，月娘在偷笑，爱我倒去，卖阁演出这场鸳鸯露水，感情可换，卖唱一出戏。爱情变天，情路上拢你来，无人作对。分开是痛苦的开始。问酒望月圆，不知等何时。我会问。哎，笑杯，祝国泰平安，风调雨顺啊！那佛弥陀来，你来，哈哈，无奈的心情空等待稀微，月。光星星，台霜开，像在梦的滋味。红艳的玫瑰花蕊，我爱你。今夜饮苦醉。看什么？月娘在偷笑，害我倒去。卖阁演出这场鸳鸯露水，感情可换，卖唱一出戏。痴情的风雨迷，爱情变天，情路上无人做。无人做对，分开是痛苦的开始。梦酒望月圆，不知等何时。我会问天。